文哲到底有没有见过徐春英？柯文哲之前说没有，然后这个谢立功说，哎，是我介绍他们的，然后又说啊，这个是海选，给大家机会。民众党发言人说啊，这个是类海选，因为是黄珊珊推荐的，各种说法通通有。现在好啦，你被抓包，你真的有见面？柯文哲，你不可能不认识他，官网上面就有，然后现在还在那边被逮到，他每次说谎，哎，结果到最后都会被发现抓到了。你一天到晚都在忙说谎，他会圆，他说后。你张照片你看嘛，我的后脑勺没有长眼睛，谁站在后面我怎么知道？所以我说我没看过，对不对？我没有看过啊，就算我后脑勺长眼睛，我的头发也盖住了，看不到。可是呢，人家录影带还在你右边呢，真糟糕。